就那天呢，我就狂吻一个现场的男艺人。你喝醉吗？喝醉，有点喝多了。喝多了，然后我就真的是狂吻他，狂吻他。吻哪里？脸颊，但就是有口水的，舔来舔去那样。他就是。哎，丫头，我后面的位置，丫头爆料，言简意赅。今年做过最丢脸的事情吗？因为这事情丢脸到我所有在现场的朋友都不敢跟我讲。是今年嘛？今年最丢脸，因为我每年都新鲜的，新的，新的，非常新。而且是连在场都觉得太丢脸，都不跟我讲。我是四天后才知道这件事情。四天后，他们不好意思跟你讲。然后就是。我前阵子跟朋友出去聚餐，然后可能因为我单身太久，我就很寂寞。就那天呢，我就狂吻一个现场的男艺人。你喝醉吗？喝醉，有点喝多了。喝多了，然后我就真的是狂吻他，狂吻他。吻哪里？脸颊，但就是有口水的。舔来舔去那样。失吻。好。对，因为我实在觉得亲他真的太扯，因为他真的是一个很不值得亲的人。好。是很恶的人吗？是不值得，让朋友都不敢告诉你。对，因为。不敢告诉你，对，是我自己发现的。他就是大根，太丢脸了。亲大根，你狂吻大根，你是狂吻大根的大根还是大根？他是亲狂吻那个叫做大根的，哦，大根的，大根，他不是亲大根的大根，是叫大根的大根，狂吻大根的主人。喂，哎，喝个烂醉，狂吻大根。三二一，请按钮，太可贵了，太可贵，在为什么有名有姓三十票有没有？有名有姓，这个不会是假的吗？然后也很猛啊，而且的确很恶心。他这个一听就知道是荷兰的嘛。对，哎，大早知道我喝醉酒狂吻卡古的事，我就拿出来讲。那你就讲呗，对啊，你太慢。实物对证啊，啊，人家这生日照片的，对，说的太好。来，三位你可以，哎，一号思雅，一号思雅，思雅，二号，你要二号的。我很常给他按啊，真的，就是玩很大的时候，就是他，我们同一组的，来来来来，有感情了，请上座，来，请按，我来出示一下，讲猛了，起来，你误会，哎，他好，你帮他按。好不容易的，你来，蛮好，你好不容易，哇，哇。哎，这样突然觉得亲大根好像有点值得，有一点。